丁元组长，今天您哎，在诗那边婷，呼唤，是？难道9点就可以开始对，跟上姐课太太问，吗？好。好，那现在9点了，我们就开始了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堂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前贤晚安。那我们晚上就开始恭送关圣帝君伏魔真经。观考人眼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。圣贤之门正道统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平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。君临天下成事现，善善法恶见世人。然后我说你下伏虎降龙加方阵，威灵显赫三界金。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射在其中。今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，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尘显灵。恶目首悬真人佛性，敬天礼神善心福音。手提合同一片担心，水患怀抱，天灌日一片担心。导诵伏魔真经，回向导诵伏魔真经。神威，化身神力化身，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。先论修身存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。天高地厚奥妙至理，物是人情。物是名字同向人情。辟除异端分别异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。玩物丧志玩人丧命，戒除抑郁勤奋耕耘。若存恶心名满暗片，狡诈偷客欺哄愚猛。比见弱小事权助善，以富压贫利令自昏。犯者反省素物怠慢，偃月快刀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敛财磨砺，占为己有罪障万生。金银财宝善财善舍，大事虚弥佛家一文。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。克己俊言难处下手，文恶装聋文道明聪。纯阳醒察心存未尽，除恶勿尽斩草除根。气出浮躁气盛声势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。自诚无喜暗示无欺，恶六慎独时刻战兢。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感以忠以诚。无欲而刚有道而正，法效白水一生洁清。名不伤察直不进账，大忠自正磊落光明。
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，心正感神，端正威仪，静以修身。与汤醉己，桀纣醉人。不信一说，行无偏执，视听言动，合乎中庸。无灵凡界非卵显化，修身阐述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，依经实践，过悟淡改，不有恶心。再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道化家庭，父慈子孝人间美景，孝贤门第则民德风，曾子三省客足悌己，黄香整鸡整清夏凉冬温，一日三朝文王定省，枯竹生笋梦中成名。百孝经文奉为圭臬，老少皆能采衣于亲，家有父老不立围墙，安身立命报道奉行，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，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长枕大被，兄有弟恭，今有玉坤，严氏家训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家言一行，婆媳妯娌妇德有事，鸡肠鸟肚姑嫂不灵，空中造谣无中生有，离间兄弟非是吉心。夫和妇顺如古琴瑟，阴阳调和相近如宾，弊端不骄寡信，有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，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，智则明辨，清流敌视，志同道合，愿立道宏，军人城中，国有真响，君霸城间，民不聊生，敦仁秉德以化暴力，修理诚意君臣一心，德在百姓心系万民，清正廉明一路福星，晏子春秋齐心明鉴，屈原胆诚不污德品，整歌代旦精进不懈，范言直谏倘有伪真，今时古月今月古人，举世混浊唯我不能，三论忠义气贯长虹，撼动山河凛冽中心，
坚如金刚牢不可破，无坚不摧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，纤尘不玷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千古常在，星斗为尔万世长存。岂有孔圣周游列国，推道迅速天下启蒙，仁义正道万物皆应，十六字诀守乎一城。孟子性善四端之发，心别毅力一生大功，其为气也配意于道，自大自刚，自妙自灵。书武困狐历十九载，汉杰手握心在朝廷，威胁利诱不辱使命，饮血吞簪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只求全忠，忠臣易守令臣力取，何来何去何必相争。杨家将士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条条忠魂，乐舞木匠精忠报国，十二金牌何惧死生。荡气回肠家国天下，志节参天满江红中，宋末三杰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人烟苟存，成人取义气血正气，歌咏千载天享人品，张巡包拯何人不是，在世忠义死后留名。陆祖金公何同印证，奈何已是独忠一心，公长仔细八卦如晦，大开普渡芸芸众生，大考大宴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忠义双成，历代圣贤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使人看清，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仁，大节不渝，愚义殆尽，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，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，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止，修己严律，丝毫不苟，敛发言行，是切或磋，砥砺琢磨，是读八邪，淡然无存，穷不失意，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，真谛妙理，金笔垂世，告诫世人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日日持诵，祖敬存诚必有感应，
潜心跪拜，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庞，精气神俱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雕志不生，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避灾成祥。尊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远者积卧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，前诵至此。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忠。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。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登。清斋悟夫，时叩首。一叩再叩，三叩四叩五叩，六叩七叩，八叩九叩，十叩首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，恭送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你有听到我讲话吗？有。喂。哦，好。有听到吗？刚刚那个跑掉了。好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松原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三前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勤礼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脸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锦领三十六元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
保佑香河得安宁，北方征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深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蜀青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围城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南阎归正宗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近身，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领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熟。回向文，回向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金伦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公转成，公转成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作主，慈悲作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制导，世所制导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圣慈昭阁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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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天恩师庭，天恩师德，感谢师庭，感谢各位点传师。
各位连任，各位坛主，各位前显慈悲，感恩。哎，晚上好。哎，晚上好。感恩，感恩。谢谢。感谢前显慈悲啊，感恩感恩。感谢各位前显慈悲，感恩各位点团师慈悲，各位点团师，各位连任，各位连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堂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显们，大家晚安，再见啦，再见啦。